我不知道该怎么和你描述这雪往脸上扑的感觉。大家好，我是骑着摩托车旅行中国的13，今天的目的地是72公里的林芝市。从波密县开始，基本上每天都能见到这样的云海。出发前，我收拾行李就从早上8点收拾到10点18分。这么长的时间整理行李，要是你们会出来裸旅吗？我还是会的，因为为了自由。往林芝方向走，突然下起了大雪。我不知道该怎么和你描述这雪往脸上扑的感觉。再大的雨雪也不能阻拦我去拉萨。我现在骑了一段路程之后，眼睛上已经结冰了。现在我每隔几分钟就要清理一下眼睛上的积雪。刚才我还真的以为我要死在远方的路上，心里面会有一些恐惧，因为从下雪之后我一直往前走，出现了很多难题。第一个就是低温，还有慢慢出现的高反。那个雪直接打在脸上，非常的那种皮肤受不了，而且它雪直接打到我眼睛上，我就看不清前方的路况，每隔几分钟就要停下来清理一下眼睛上的碎渣、冰渣。而高反的情况就是我头比较晕，然后肚子也特别难受，想呕吐。还好，在我坚持了一段距离之后，就来到这边有一个休息站，这里是热水，这里面有很多便民的设备。现在外面的雪已经小了很多，然后我车上的积雪也化了。现在虽然不下雪了，但是下的是那种小冰雹。今天在翻越色季拉山的时候，多亏了有这些软宝宝。它前半程路是下大雪，后面就下冰雹，冷得我手脚都没有知觉。然后把这些软宝宝贴在肚子上，贴在腹部，是非常舒服的。我的铃木神车有点小问题，它每次发动的时候都会有一声异响，在其他行驶过程中也会有其他的响声。网上搜了一下，他说发动机的问题可能比较小，就是那个传动器它里面有个东西可能没磨损，还是不是有磨损还是什么的。空滤也没啥问题了，还是不知道那个异响是从哪里传出来的。刚才师傅帮我检查了传动装置，也没发现有什么问题。你直接骑回去，它现在不出现啥问题嘛，它就有一点点异响嘛。你回去之后还这个问题存在的话，你就得找当地的那个经销商去做售后嘛，看他怎么解决方案。我在网上订了个副邮箱，可能会在林芝市多待一些时间。今天要多买一些物资。中午可以做烧冬瓜吃。这个超市的土豆卖1块6毛钱1斤，我前面买的都是3块4块的。好，谢谢。今天买菜的费用是30元，然后还有上午检查那个摩托车的问题，就去了60。今晚就在这个滨江草原森林公园露营，然后这也是网上比较火的一个露营地。这南瓜是我出来摩旅之后炒的最多的一道菜。0元好，全干掉。就是米饭是前天剩下的米饭，热了之后就太软。